个张老师让我来讲一下这样一个话题，就是如何入门做科研。然后今天主要是讲一下这个查找文献方面的内容。首先呢是讲一下这个温伯格给年轻的这个研究者的4条忠告，大家可以可以去网上搜一下，也有中文的，有英文的。中文的当然是翻译过来。然后第1条呢是他建议年轻的研究者尽早的进入科研，从研究中学习知识。没有人了解所有的知识，也不必要了解所有的知识。然后他的第2条忠告是，要到尚不成熟的一片混乱的领域中去，就是尽量找那一些就是大家还很多东西还不清楚的领域。他提到那个当年他选题目的时候，为什么选那个粒子物理？因为他那个时代粒子物理还不成熟，而那个像广义相对论这样的领域，当时其实已经比较成熟了，所以他的导师建议他去做这个粒子物理，然后后来他也成为这个完善标准模型的一个重要人物。所以他第2条忠告就是建议大家去一个还不是很成熟的领域中去。然后第3条就是他说是最难的一条，就是要原谅自己虚掷的光阴。就是说我们实际的研究中，很多时候不知道这个问题到底重不重要，以及你研究的那些问题到底有没有解，这个也一般来说你一开始也不清楚，所以你可能很多数的时候都没办法做一些有原创性的工作，或者花费在这个非创造性的工作上。所以他建议大家要习惯于在科学知识的海洋中停滞不前，这是比较常见的情况。第4条就是建议大家学一点这个科学史，或者是你所研究的学科的历史，因为科学史的这个知识是科学哲学的最好的解读剂。就是说你在某一个特定的时代可能会受到一些科学哲学思想的这个禁锢吧，就妨碍了你进行一些创造性的这个思考。所以如果学习一下科学史，看一下整个科学在整个历史中是怎么样发展的，会有利于你的研究。另外就是更重要的就是学习科学史，让你觉得自己的工作更有意义。就是你的收入可能不如你的高富帅或者白富美朋友，然后你的朋友和亲人可能也不理解你，但是通过这个学习这个科学史，你可以认识到你的工作是历史的一部分，然后你可能会给你带来极大的满足感。这是温伯格给年轻人的这个忠告。今天主要讲的其实就是关于在尽早进入这个科研中，你需要掌握的一个技能吧，就是查找那些文献方面的这个一些技巧什么的。首先是对于所有领域都通用的工具，比如说这个谷歌学术，那么它就没有限定什么领域，物理啊、数学啊什么的都可以在这上面搜到，但是可能需要翻墙。然后这里是一个使用的例子吧，比如说你搜一个模型叫做 Randolph Sundrum 这个 model， 然后你搜出来结果就是这样的一些，就是和这个有关的一些东西。然后你可以比如说选择这个
2012年之后的这个文章。然后可以看到还有一些这个，如果可以下载的话呢，它在右端会显示一些这个下载的这个链接，你可以点击它们那个下载的这些文献。然后，你还可以，如果比如说你写文章，你需要引用那个这个某一篇文献，那么你可以点它这上面的这个 cite 这些按钮，然后它就会出来一些那个你自己输起来可能很麻烦的，比如说这一堆格式，什么名字、作者名字啊，还有标题啊，还有期刊啊这些东西，那你可以直接在这里，它有不同格式的直接复制，或者你可能习惯使用那个 LaTeX， 你就用这个 BibTeX 来这个来写这些引用，或者你可能用 EndNote 之类来管理这个文献。那么你也可以点击这里来导出到那个相应的这一些格式的这个文件，这样你就省了很多这个引用的时候输入这些东西的这个力气。如果你是查找一些这个物理、数学或者是比如说计算机啊这些领域的这个文件的话呢，那么你可以在这个 Archive 查找，而且那个好处是这个 Archive 这个预印本网站上面的那些文章都是免费的，所以即使你在家里那个没有学校这个图书馆的这个购买的那些正式的期刊的那些阅读的这个权限，你也可以找看有没有这个预印的版本，你就可以免费下载来看。然后可以看到那个像在物理这个板块，它也细分了很多各种不同领域的这个，都有一个专门的一个模块，比如说这个天体啊，凝聚态啊，还有这个广义相对论与这个量子宇宙学，以及这个高能物理，它分了4块：实验啊、格点、微象还有理论。然后这一些每一个右边的那个有一个这个 new， 你可以点击这个 new 查看这个最新的这个文章。比如你点了这个 new， 你就会看到这个，这是我昨天截的图，就是星期二，27号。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当天的最新的这个文章，在这下面。然后除了最新的之外呢，你再往下拉会看到一个这个cross list 这个部分，它是指就是你的这个工作可能就是他们这些作者的工作可能跟其他的这个领域有交叉，这个应该说是它在主要上传的这个 HEP 这个 pH 这个微象高能微象的这个。但它同时跟你的这个你现在所在的这个广义相对论和这个量子宇宙学这一块交叉，以及它可能还和这个理论高能理论这个交叉的话，那么它也会在这下面 cross list， 所以你可能可以在这一块找到一些这个不同领域的这个交叉的一些文章。这日期也是昨天。然后再往下面的一块是一些 replacement， 主要是一些老文，就是以前上传的一些文章，它可能也有这个更新新版本，它就上传一个新版本，它也在这个在这下面就是反正就是替换一些，还有14的，也有15的，可以按照自己的需求去找。然后另外它也有个搜索，我这里面截到的一个搜索框。它这个右端是有一个这个 search 这个框，可以搜索。比如说我这里是一个例子，我搜索了一个这个作者，一个物理学家叫尼玛卡尼哈梅，然后搜他，然后就会出来他的所有的这些文章，都是1999年、98年这些。
就是你可以使用它的这个搜索来搜这些文章。它那个搜索还，如果你有那个 archive 号，也可以直接在那里搜这个号，比如说这个9903224这些，你输到那里就会出来这些文章。另外，如果你是做这个高能天体和这个宇宙学领域的话，就是这个 Inspire HEP 这个网站，它也是那个可以用来搜索这些文献。它这里你打开它这个主页之后，它会出来一个这个教你怎么样去搜索，有很多各种各样的语法，比如说这个你如果要搜人，你就 find A 就是这个 author 就是这个作者，然后他的名字，比如说搜一个什么，随便你搜一个作者的这个名字，你就对他的这个文章感兴趣的话，或者你也可以搜期刊，比如说你那个find J 就是这个期刊 journal， 然后后面是期刊的这个名字和这些期啊什么之类的一些卷数啊什么的。然后搜索的时候，你还可以使用一些逻辑的连接词 and 或者 or 之类的，后面会有例子。然后还有一些高级用法之类的，你可以在这上面找到什么 more search tips， 还有 full have 这些都可以找到。这里是一些例子，比如说你搜这个作者，find A， 然后作者的名字，就搜出他的这个文章。然后搜出来这些上面的这些信息呢，有除了这个标题啊、名字啊这些之外，还有这个 ePrint， 其实就是这个 archive 上面的这个 archive 号和这个链接。所以如果它有 archive 的这个版本的话，你可以点击前往这个预印版，或者这个有一些这个DOI 的这个东西，你点击的话也可以去到那个它正式发表的那个文献。然后如果图书馆有买的那个期刊的那个的话，那应该是可以免费看，有的可能没有，要收费，可以找一下有没有预印版本。然后另外就是下面还有一些这个 reference 啊，还有什么BibTeX， 这些都是跟这个跟那个谷歌的那个学术差不多，就是用来导出这个引用的这些信息和这个某一些特定的工具的那个格式。然后这个 cited by 呢，那个谷歌学术也有，就是找引这一篇文章的文章，就比如说这个被引了一次，有一次被引用的记录，那么你点开就可以看一下是哪一篇文章引它。你还可以在全文中查找，比如说你这个可以 find full text， 然后那个引号里面是你要找的这个信息，比如说找一下这个 EPR 的出现了这个东西的这个文献，那么也可以找出来一堆像 Kuczynski 的文章，还有一些还有像刚刚提到的Naki 啊之类的这些，反正你可以，如果你不记得这些语法，你可以回到那个首页去看它那个教程，应该是不太难。然后这些作者，你可以点击他的这个名字，看他的这些信息。比如说，我们点这个叫做 Dean Kami 的这个人，然后他这里就会有一个这个作者的一些学术信息，比如说他的这些现在的单位啊、领域啊，然后职位啊，以及他发表过的文章、近期的文章，还有合作者，还有那个被引用的次数啊之类的这些信息。然后你可以使用一些逻辑的连接词，比如说你找一个标题上，就是标题上带有这个black hole，
然后且发表于这个 Review Modern Physics 的这个文章，那么你用这个 and 来连接这个句，出来就是一些可以看到它这个都是发表在这个 Review Modern Physics， 然后标题带有这个 black hole， 这是一些实用方面的这个句。另外你还可以找这个硕士和博士论文，比如说你想找关于这个变弱相变的这个硕士之论文，那么你就可以搜这个 electrically phase transition， 然后这个 physics， 然后你会发现搜出来这些都是一些这个硕士或者博士论文，你点这个 link to full text。就可以看到这些人写的这个论文。一般这些硕士和博士论文，它会写的比较详细，而且一般还包含了整个领域的这个整个发展的这个过程吧，就是你也可以当成一个比较简略的这个综述来学习。所以如果你要打算深入了解某个领域的话，你可以通过读这一些硕士或者博士论文来了解一些细节。另外就是你可以直接去到这些期刊去查找最新接收的文章，比如说这个 Springer 和这个 JHAP 可以搜一些找到一些跟高能物理有关，也有一些宇宙学方面的一些文章。然后或者是这个艾斯维尔这个Physics Letter B， 或者是这个 APS 的一些 PR 系列的这些文章。然后也建议大家去读一些这个 review 类的这个文章，因为它一般是除了让你对整个领域有个了解之外，它还会涉及到一些前沿，而且比如说像这个 Review Modern Physics 的话，都是各领域一些经验比较老道的物理学家写的这个 review。比如说这是个例子吧，就是比如说这个轴子和这个强 C 问题这一方面的这个 review 是由这个 Kim 写的。Kim 是一个做轴子方面这个比较有名的人，他有一个模型。跟他合作者有个模型叫做 KVSZ， 好像是那个 K 就是他，所以你会看到有一些这个领域的一些比较重量级的人物写的这个综述，而且一般这些综述的文章里面有很多这个有丰富的这个参考文献，所以如果你读一个地方你不懂，然后你想深入的去了解的话，你可以去点这一些这个参考文献。去理解这些细节。然后 review 的话，还有一个网站叫做这个 Annual Reviews， 也可以搜到各个领域的这个 review 的东西，差不多类型。另外，我还推荐一个这个 TAFE 的这些 lecture notes。它这个是这个 Theoretical Advanced Study Institute 的一个这个开头字母这个简称，有很多的这个 lecture notes， 然后都是一些比较高水平的科研人员写的，就是兼顾这个基础和一些比较前沿的一些课程的笔记吧。然后，如果你想快速深入的学习某个领域的话，你可以通过读这一系列的这一些 lecture notes 来学习和研究。然后通常你如果搜同一个主题的这些 lecture notes， 它可能有很多个。比如说你如果搜那个 ADS-CFT 的话，你发现出来很多这个 TAFE 的这个 lecture notes， 很多不同的人写于不同的这个年份。一般这些 notes 都会跟那个具体的那个作者个人的研究方向有关，所以就是
它可能没有详细涵盖到各个那个领域各个的那个方面，但是它一般会在某一个方面有比较这个专精吧。所以如果你对那个方面感兴趣的话，可以去读这个来学习。然后最后是一个总结，就是说，大家除了学习这个教科书里面的这个内容之外，也可以从网上查找这个最新的研究文献和综述，然后那个听从这个温伯格的建议，就是尽早的加入到这个科研当中。然后第二点呢，也可以看到，就是多数的这个文献，尤其是最新的那些，都是用英文写的，所以大家要尽早的这个开始阅读英文书和文献，然后一般来说是比这个过4、6级要容易的，因为这些科学这个写作的这些文献的话，没有特别复杂的一些这个句型啊什么之类的，所以一般你可能了解一下这个领域的10几、20个反复出现的词汇的话，你就可以读得下去了。然后第3点就是找一个这个感兴趣的这个混乱的领域，这也是温伯格说的。然后查找相关的文章或者 notes， 然后深入的学习。然后第4点也是温伯格说的，就是忍受没有原创性工作的时光，迷茫的时候再读读科学史，打打鸡血。大概就是这样。